他会做手艺啊，到哪个地方去，人家请他去啊，都会啊好吃好喝的招待啊，都会让他喝点8+1啊。然后呢，他就特别喜欢喝这个东西。他出去，你看我这山洞从这里出去要走1半截的山路啊，走1半截的山路。他出去办事，喝醉了回来啊，摔着跟斗回来啊，全身是泥巴回来。只要他倒从呼呼的大睡啊，哎呀，那我就得感谢祖师爷了啊！为什么家人们啊？那至少就不挨打了。我只要他回来以后，我把火啊，那个时候我们都没有什么东西嘛啊，就烧柴火啊，烧柴火，然后煮饭呢都用那个铁锅啊，也不像现在有那么什么的电磁炉啦，有电饭煲啊，不像这些。那个时候呢啊，煮饭都用铁锅。然后他回来啊，只要喝多了，倒从呼呼大睡以后，那么我把火升起来啊，给他把这外套、裤子、鞋子啊一脱，把他弄到床上去睡，然后我就把他的衣服给洗了，洗了，然后你得再晚，你得把这个火给升淡啊，得把衣服给炕干，你得把锅开。你得把这个衣服呢啊给炕干，明天啊他酒醒以后啊他得穿。为什么呢啊，家人们？因为那个时候不像现在条件这么好，每一家人啊最差你也得2、3套衣服。那个时候啊，你吃久了还是这一套啊，你出去干活也是这一套，出去干嘛都还是这一套衣服。所以啊，那必须得把衣服给他弄干的。他弄干以后，明天酒醒了啊，那你衣服拿到那边，他干干净净的穿着了啊，哎，那你就躲过一劫了啊，那你就躲过一劫了。那么师兄们啊，我给你们讲，如果他去做事情，回来以后，那酒没有喝太多啊，酒没喝太多呢啊，只是有点半迷糊的一个状态。那你回来啊，那你就99.9%啊，那是要挨抽的。为啥挨抽啊？我把这个情况给你们讲一下。道，何为道？道就是让你去悟。那么你一个14、15岁的小孩子，你心智本来都还未成熟，男生嘛啊，以前的人本来又憨一点，然后男生嘛啊，一般都要17、18岁了啊，20岁了才会比较懂事。那么他教你的方法是怎样的啊？比如说4加5等于9，对不对？今天我给你们讲的啊，4加5就等于9。那么他回来以后啊，他不是问你4加5啊，那你问我4加5啊，那我肯定我每天都会搞得好好的，但他回来他不是问你4加5等于多少，他是问你3加6等于多少。那我学过的是4加5等于9啊，这我知道，但他翻过来问我3加6等于多少，哎，完蛋了，乖球了，回答不上了嘛。那我跟你讲啊，就啪的一下啊，你别看他才1.7米啊，比我瘦得多啊，他那手呼起脸来啊，我给你知道，你才知道那啥叫房子转，啥这叫山洞都在跟着你的这个在走啊。也不是说啊虐待你啊，也不是这样啊，老人家他们以前呢啊，就是教育的一种就是方式跟方法啊不一样的，而且他们以前的人啊，文化本来以前老人他们嘛啊都没有什么文化，然后呢又比较迂腐，思想啊他不前卫，
它不前卫呢啊，很多东西它不会让你去走直线。比如说从这里啊走到那里的啊，是很近的，5分钟就能走到的。它得让你到门口你去绕一圈啊，你才能到这里啊，那你走了15分钟了。它是这样形成的。但你一个15、16岁的孩子，你没法去接受，你没法去变通，你心智本来都还不熟。像现在15、16岁的孩子，连饭都不会煮，多得很。啊，去读过书回来啊，老妈还得抱在这门口。哎呀，儿子啊，你读书苦了，我今天得去买个鸡腿来给你炖汤给你饱来喝了。哎呦喂，那时候人一样啊。然后啊，16岁他教我技术呢啊。我们用玩的这些东西啊，很多东西就要去到那种至阴至寒之地啊。至阴至寒之地呢啊，就是那种土饽饽，就有土堆堆的那种地方啊。那种地方呢啊，然后到那边去啊，玩子时啊，子时呢啊，去接一些某某的那些什么东西呢啊。直播间呢啊，家人们啊，我就不方便给你们讲啊，交到那里去。然后他不是说你就去1天呀，不是说你去1个礼拜那里把头给这样捂住啊，那个不是1天呀，也不是1个礼拜，也不是1个月呀。不管是下大雨刮大风，你都得去。然后那个时候本来又很穷啊，你像在夏天呢啊，那还好一点啊，夏天呢啊不冷，那你还好一点。如果到秋天啦，或者到冬天家了啊，那时候又没钱买衣服啦，又没啥的啊，都比着那个嘛啊，反正就是1、2件衣服。那个脚我跟你讲，这个脚的这个前面长那个冻疮。那个冻疮啊，长这么大，小那个鸡蛋小不了多少啊，长那么大，红红的，然后痒。我跟你讲啊，你一伸脚到这火边啊，那个冻疮嘛，痒的你哎呦，太痒了。然后越抠越舒服，越抠越舒服，越抠越舒服。我跟你讲，到一定的时间以后啊，会灌脓。里面会流粪出来，时间久了，流粪、灌脓。那时候灌脓咋的啊？就用那个硫磺。我们这边嘛啊，不是有那个硫磺矿嘛啊，就那个矿场，就拿那个硫磺呢啊，硫磺不是解毒的嘛啊，就弄那个硫磺，然后在那火里面烤，把那个针啊，那个针呢啊烤黄。然后来扎那个硫磺啊，扎了以后啊，比如说这个脚的这里有这个那个冻疮啊，然后我们就拿那个针来扎，啪啪啪啪啪啪扎，那疼的你这个牙齿的咬住，我跟你讲啊，那你才知道啥叫人生呀。啥叫回忆呀啊？这才是永远都忘不掉的回忆呀啊！所以我看现在的孩子，哎呀，读过书，一到礼拜6、礼拜天回来，哎呦妈，那个作业实在太多了，我不想去了，学习环境又不好，哎呦，搞得那傻的哦，去读过书还学习环境又不好，作业又多啊，动不动还就忧郁了，压力太大了。你那叫啥压力啊？你那叫啥苦啊？跟我们那这一辈人比起来，跟我们70后、80后比起来，你那叫啥苦啊？那啥苦都不是，那叫啥苦啊？所以这社会呀，好多都是蠢的，
真的都宠的，那孩子都宠的。你啥搞的那的啊，还作业太多了老师又太严苛了，学习环境又差，伙食又不好。以前上一辈老人他们吃啥？像我妈们那一辈，我喝口水，我跟你们说，像现在吃的这个米饭还吃不了那个粘米。